呀？其实很多人都不知道，洗衣机长时间不洗的话，本身就是一个污染源。这是我家洗衣机清洗出来的脏东西，如果我不清洗，继续用这个洗衣机洗衣服的话，就会造成衣物的二次污染。那后果将会是什么呢？可能会引起皮肤瘙痒啦、过敏啦、皮炎等等。我曾经有1年的时间，皮肤一直是痒的。我在怡保很多大大小小的诊所、皮肤专科都看了，中药、西药也都吃了。吃药的时候就好一点，药效一过又开始痒了。皮肤痒过的朋友都知道那种滋味有多么的难受。我们疼痛可以忍，但是痒真的是忍不了。造成皮肤瘙痒的原因是有很多种的，但是像我这样，我觉得一定是离不开我的洗衣机。之前我不是不重视洗衣机清洁的问题，而是用错产品。现在我家里还有一堆别的牌子的洗衣机槽清洁剂，每个月我都会清洗，但是洗出来的水是很干净的，让我误以为我家的洗衣机是非常干净的。直到我用了老管家这个牌子，才知道我家的洗衣机有多么的脏，多么的可怕，多么的恶心，我都不敢想象。这些年来我一直都是用这样的水来洗衣服，所以我们要定期的对洗衣机进行清洗、杀菌及保养。帮你们测试过了，老管家洗衣机槽清洁剂能够清除洗衣机槽内及内部各种污垢、纤维、灰尘以及各种有害的细菌，能够避免衣物的二次污染，防止各种有害细菌的传播。大家有需要的去我的小黄车下单，我们是一站式的家居用品专卖，我们的商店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家居用品，欢迎大家前来选购。